大家好，我是宝驹投资顾问投资经理侯嘉怡。站在2021年初呢，我们回看过去一年，在疫情的打击之下，全球航空等旅游相关产业、服务及餐饮业以及实体零售业呢，都受到疫情的冲击。那但是同时呢，科技业、网络零售业以及货运业呢，却受惠于疫情所造成的这个隔离封锁。但另外一方面呢，股票市场也强势的迅速回暖，迅速的收复失地。对于2021年的投资展望，对大多数的机构来看，2020年经济复苏的步伐的快慢呢，将取决于疫苗普及的速度。而在这个疫情的这个疫情的控制方面呢，亚洲国家的表现是优于欧美国家，因此呢，多数机构认为接下来将会是由亚洲国家来主导新一轮的经济复苏。随着去年底民主党候选人 Joe Biden 赢得美国总统大选，以及英国脱欧的正式抵定，那全球最主要的政治不确定风险消除。那随着欧美国家将继续的进行他们的极宽松货币政策以及刺激性的财政政策，加上疫苗的进展，让全球的经济复苏露出曙光。全球投资人的风险情绪转加，加上弱势的美元，那鼓励资金呢流向新兴市场。那我们预计呢，这个趋势至少在今年的上半年仍然会持续的发生。亚洲呢将会成为推动全球经济增长的一个最大的力量。那加上政治的扶持，亚洲的股债等资产，加上其他的这个另类资产呢，都有具备较大的这个增长实力。那以及为2021年立下良好的投资根基。其中科技股呢仍然受惠于结构性转变的动力，云端移动以及数位化方案需求可继续维持稳健的增长。对于许多人的生活来说，新冠疫情反映了科技是越来越重要，不管是透过资讯科技在家办公，或者是进行电子商务贸易，以及呢享受这个云端的居家娱乐。中国的经济增速虽然只有 1.8%， 但是呢，成为2020年仅有的经济维持正增长的这个经济体。政府表示2021年将持续的实施合理的货币政策以及可持续性的财政计划，这显示了中国对于经济持续复苏的信心。那随着资金的流入， A 股的估值已经来到了十年远期市盈率的一倍标准差以上。虽然估值的吸引率下降，但是呢，我们仍然相信有吸引力的利差以及中国严防疫情，目前成果是大幅的好于其他人受感染率激增的 G20 国家。因此呢，中国的经济以及这个企业的收益的复苏的速度将会较快。那我们认为呢， A 股仍然可以维持这个上升的趋势。另外呢，2021年还有一个值得注意的投资机会，就在于新股的发行市场。随着新经济新股的上市，还有美国对于外国发行人监管监控的改变呢，所产生的情绪，以及港交所所推出各式各样的改革，都令到内地以及香港的新股市场在2020年迈向高峰。那港交所主要的改革跟发展是在于允许第二地上市以及同股不同权的公司纳入恒生指数，以及呢推出恒生科技指数。2021年呢，德勤中国预计香港仍然有超过10只以上的新股来自第二地上市项目，融资超过1000亿港元。那连同新经济业务以及生技板块的这个新股上市，还有内地经济复苏令到这个估值的回升，以及更多元更丰富的这个金融投资产品呢带来的市场扩容，还有更多的海外资金为了追求更高的这个收益，所带动的整体市场流动性的影响之下，预计香港呢在2021年大约会有120到130只的新股上市，融资的规模高达超过4000亿港币。那因此我们认为呢，香港的 IPO 市场在接下来的1到2年仍然会是非常具有投资潜力以及获利机会的市场。考量到目前的市值利率环境、经济体质的韧性以及通膨水准，多数的股票呢和公司债的这个投资评价已经来到合理的价位。那尽管资金和情绪面仍然利好于这个风险资产，但我们还是不能忽视疫情的反复以及经济所前景所面临到的一个下档风险。
那高品质的避险资产仍然应该被纳入投资组合当中。我们鼓励客户呢，运用这个多元的资产以及投资工具来因应接下来几个月的投资环境。